主人你好吵啊！身为猫奴应该都要知道，猫咪的听觉很敏感。大多不太喜欢吵闹的环境，只要有任何较大的声响，可能都会让它们受到惊吓。之前网络上流传一段逗趣影片，有只小猫就因为主人发出十分响亮的鼾声而被烦得快受不了，还上演了纠结的内心戏，让网友们看了忍不住笑喷。这位奴才最好赶快醒来用罐罐赔罪啊！只见主人悠哉惬意地横躺在沙发上和周公下棋。非常受不了的直开着飞机耳，想冲过去扒奴才。啊，爸爸你好吵！本喵的耳朵都要坏掉了，结果就这样小三花连续来来回回，竟然都忍下来了，没有真的伸爪给主人一个巴掌。网友们看了纷纷笑翻，感觉喵喵快爆炸了，怎么不掰下去？它看起来超想揍人。为了以后的幸福要学习忍耐，感觉妈妈要精神分裂了。猫咪是怕吵的动物，它们不喜欢在享受悠闲时光时对我们疯狂打扰。例如经常没事就呼唤它，或是一过去就狂摸它。想要猫咪喜欢你，最好适时的给它们一点空间吧。